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着嘉欣去哪里玩呢？今天我们要去一个春天绝对不能错过的赏花景点，那就是位于台南南化区玉山里的宝光圣堂。这里除了是台湾最大的一贯道场，也是南横公路最明显的起点哦。尤其是每年3、4月的时候，300多棵的花旗木同时绽放，整座山瞬间变成了粉红色，超梦幻的。宝光圣堂是依着山势而建的，占地大约20公顷，而这里的花旗木也是从山下的停车场沿路种到山上去，所以边走边赏花，竟然一下子就爬到山上了，一点都不觉得累哦。沿路走到半山腰的景德公园，还有整片的花旗木林呢。最特别的是，它有白色的花旗木哦，趁着远山，怎么拍都好看。接着爬上旁边的楼梯，还有中式的园林庭院，回廊、水榭、花木、清风，每个回廊曲折间都有不同的风景。在这里赏花大约会花上半天的时间，所以我会建议你看完花旗木以后，可以顺道游览附近仙境般的南化水库，再去台湾猕猴保护区喂食超可爱的猴子，最后再去逛逛超有趣的玉井果菜市场，买来新鲜的水果回家吃，保证你会玩得超开心的哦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去欣赏这里美丽的花旗木吧。我们今天很幸运呢，花开得很漂亮。如果天气再好一点就更好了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不那么热，更适合散步。我们刚刚从山下的停车场一路走上来，看到大家一直往上走，所以我们也跟着走上来。结果就发现这一片的花旗木，原来最佳的赏花景点就在这里啦。站在花旗木林里，我突然想到一句话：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其实每朵花、每片叶子都是一个人生的存在，正如同我们每个人的人生也都是独一无二的存在。所以在有限的生命中，我们应该以自由的心，勇敢的去体验，去绽放属于自己的美丽。或许这个世界不如预期般的好，但是如果连你自己都不愿意去爱自己的人生，又怎么要求别人去爱惜你呢？所以从今天开始，像花旗木一样绽放吧，因为你值得美好的人生。我们又来玉井青果市场了。现在的青果市场有什么东西呢？有南瓜、杨梅、芭乐，然后还有凤梨、蘑菇。杨梅是什么啊？是人参果啦。然后栗子地瓜、紫色地瓜，还有珍珠芭乐，珍珠芭乐酱一篮100，很便宜嘞。还有杨桃、凤梨，这还有什么？哇，凤梨2颗120，很大颗哎，凤梨好大颗哦，凤梨这么大颗，这么大颗。100块，绿
番茄哦。对，绿番茄很特殊啊。这家哎，拢无人有的啊，也无人有咧卖啊，人我有咧卖尔。绿番茄，很好吃的。牛奶果，现采。地瓜50，还有一些卖菜的木瓜。没有看到妈妈要的。现在好像就是南瓜。对啊。南瓜、凤梨有一些吧。比较多。凤梨跟杨桃比较多哎，所以现在是杨桃季。有可能哦。帮我们买颗西瓜。哦，他们说好了买一个。新兰西瓜1斤10块，买15块，一颗。这中的就好啊。帮我拣一个这中的就好好无？较中的小看。这小些嘞。这个这种，哦，一个这种个会当无啊？这种会叫是无？要放像拜一样。好啊好啊。75。好。75。对。这是500嘛？对啊，这500啊。这个木龟吧？哦，这木龟吧呢？哦，对。木龟吧是。安尼啊。哦。小鸡东西咧。好。哦，谢谢。你打开了比较多。树葡萄，还有梅农龟、小黑栗子南瓜、人参果、梅岭青梅，一包450，可以买回去自己做啊？现在有金黄哦。卖芒果干的还是很多人呢。很多人来买芒果干。这有什么？枣子哦。枣子、凤梨，还有洛神花。你看那个，那什么啊？不知道，那这是什么啊？飞鼠哎！搞呗。一定甲你买啊！我看到你就来买。100啦，这钓的。哦，感谢你，我2当个呗。哦，对。